好，各位好，接下来这场议程的讲者是 Kevin。Kevin 是 Boston CTF Team 的成员，过去曾经在 DevCon、HeCon 拿过多次第三名，然后也回报许多严重的漏洞，目前任职于 Synology 的 PCert。今天将会为各位介绍代位管理系统 Alpha of Band Management System 的实作细节 ，Synology 是如何实作的，以及它如何从远端绕过这个系统的保护机制，直接取得 Synology NAS 的最高权限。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他。好，谢谢主持人介绍啊！大家好，欢迎来听今天的议程，就是 Reaching Beyond Boundary Outer Bounds Exploration in Auto Band Management。那我是 Kevin， 这样。那介绍的部分，刚刚主持人都介绍过嘛，他介绍我们详细的，那我们就继续直接开始吧。首先是今天的 outline， 就是我们会先来介绍今天的 target， 然后接下来去分析它的一些 attack surface 或攻击面之类的。那之后会去讲解我们找到的漏洞，然后最后是如何修复以及结论。首先先来介绍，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 target， 它是 Synology 的一台 NAS 机种。那它的特性是在于说，它后面的网孔有其中一个独立的 port， 那它是所谓的 Autobind port。那它的作用就是它会建立在不同的 channel 上面，然后并且在执行的时候也是一个 isolated environment， 然后让你可以就是当你 NAS 或什么被攻击的时候，可以从那边去进行管理，那也就是我们今天的 target。那如果仔细去看它的功能面的话，它其实就是这样子，就是你可以去 SSH 进去那个它自己的 IP， 然后自己的 port 这样子，然后进去的时候呢，刚刚有说它是一个隔绝开来的环境嘛，也就是说它并不是在 NAS 上面的 process， 然后开一个 port 出来 listen 这样子，而是它自己有一个自己的 processor， 然后自己有 memory 这样，它就是一个独立的小系统运作在那个网控上面。然后如果 SSH 进去的话，就可以看到上面的功能。那些功能就是很明显，它并不是我们一般认知 Linux SSH 进去的 bash 或是 shell 这样子，它是一个自己写的 custom shell。然后同时如果看里面的功能的话，就是一些管理员的那个用途，就是像你可以开关机你的 NAS， 或者是你可以 monitor system 的 log 之类的。然后如果去分析的话，就会发现说，哎，它的分位拆开来是一个 MIPS 32B 的架构，然后同时它的结构会是那个 Realtek 自己 self-defined 的 firmware structure， 就是它并不是一般常见的 firmware structure 这样子。然后如果看它的行为的话呢，就是它会同时可以 serve 多个 SSH connection， 然后并且前面有讲到嘛， SSH 进去之后它是一个 custom shell， 那看到 custom shell 就会想说，哎，这里是值得看的，因为它应该会去自己去做很多的 command parsing， 那既然有 command parsing， 这边应该就会是最容易出事的地方。那实际上没错，就是我们去看到那个 command parsing 的部分，这里就有一个非常非常简单的 stack overflow， 就是在原本 pass power on power off 的时候呢，你可以直接解开 power AAA 下去，然后 power AAA 下去，它那个可以看到下面那个 code 的部分，就是它不管是走到哪一个 branch， 它都会去把那个 argv2， 就是我们给的 AAA 去 sprintf 到 buffer 上面，然后 buffer 会是一个区域变数。也就是代表说我们这里就会有一个 stack overflow， 然后有 stack overflow 之后，相信大家如果有在打 CTF 或是有攻击的经验，就会觉得，哎，这个就蛮简单的，我们可以达到 system 任意的指令，然后就有一个 postsource RC。 那这样的话，我们如果有 postsource RC， 我们只要在有一个认证上面的漏洞，那这个就可以把它串成 preauth RC， 然后就感觉，哎，轻轻松松，非常简单。但事实上我们如果实际下去试打 Power AA 的话，会发现哇，它怎么没有反应，就是它没有任何 crash， 甚至连功能都没有跳。然后回去追扣的话，会发现说就是太天真了，它其实在更前面的地方，它有把 command line 大于2的东西的 command 全部都 drop， 直接 drop 掉，也就是它非常狠的只让你输入0到9，就是 menu 刚刚有 menu， 然后你直接可以输入就是12345689这样子，那它只处理那种 request， 它并不会去处理你任何自己输入的 power on off 之类的。那看到这里就变非常生气，因为毕竟你就后面就写出一个洞了啊，你自己写的洞你自己不敢用，到底是怎样？然后在前面把它挡掉，只能处理0到9，对不对？然后就整个说，你到底在害怕什么？赶快出来面对啊，自己写的洞自己面对。但是话虽如此啊，就是那个它虽然
毕竟挡掉就是挡掉了嘛，那你也只能摸摸鼻子跟他说，哦，逃避虽然很可耻，但有用，就你挡掉就是真的挡掉了。但这当然这也不能说是坏事啊，毕竟如果这样就打穿了，今天 talk 就五分钟好，现在结束了，对不对？那事实上就是因为在这边被挡掉，所以我们就要从其他方向继续挖掘。那在更进一步的分析的话，就会发现说，哎，它的分位其实是从那个 Micro COS 去改的。那也前面也有说过嘛，它并没有像我们一般拎得进去的那种 shell。然后另外它的那个 binary， 就是它分位整包的 binary， 它其实是 obj copy 然后减 o binary， 然后再自己拼凑出来的 format， 它就是它是自己用出来的，所以你其实要逆向的时候也会还蛮难逆向，没办法直接看懂它的 format。然后最糟糕的一点是，就是我们没有 debug 这件事情，因为刚刚说这不是一个 Linux 系统，我们不能直接就是 SSH 进去 GDB attach 上某个 process， 然后我们就知道它的所有 memory layout 或是所有细节等等都不知道。然后同时像有一些保护啊，那个我们一般可以直接 check sec 看有没有 canary 啊 ASL 啊那些，这些也就是全部都是未知数。那到这里看起来就好像有一点困难重重。然后只是说，我们就回到一开始最一开始的想法，退一步想一下，就是一开始我们梦幻中的 exploit chain 是怎么样？就是哎，我们如果找到一个 authentication 的 bug， 然后可以让我们登入进去，然后登入进去之后，再加上刚刚的 post 的 stack overflow， 我们就可以达成一个 BIOS RCE， 这是一开始美好的幻想。那虽然说现在那个 post stack overflow 我们已经证实它其实被挡掉不可行的，但是如果仔细去检视这条的话，会发现说，哎，你终究是需要一个 BIOS 的 vulnerability。那既然我们在 Stack Overflow 后以及后续怎么利用这边卡住，那不如我们就先来看看，那在 Prios 的时候我们可以去做什么事情。要看 Prios 的话呢，我们就会需要看到 SSH Protocol， 因为呢这边唯一的攻击面就是 SSH 嘛，因为毕竟它就是它自己独立的系统，然后它唯一开的功能就是 SSH。然后在分析 SSH 的时候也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它其实是 Dropbear SSH 去改的。那到这边的话就会有一个疑问，就是说，哎，那 SSH 在 authentication 之前我们到底可以做什么事情？就是一般就是我原本的认知，我可能就觉得，哎，你就是输入账号密码，然后或者是有 public key authentication， 可能就这两种方法可以登入而已啊，其他好像什么都不能做。然后并且这边 public key authentication 划掉，是代表说它在这个系统上其实是没有支援 public key 的，那也代表说就是你在 Prios 的时候就变成只能输入账号密码，那就会变成那个攻击好像就只剩下，哎，你去 SSH 那个 user 的 IP， 然后进去那边，然后 password 就给他 AAA 下去，然后给他10000个 A， 然后看他有没有 crash， 啊 crash 就代表有动，没 crash 就是啊谢谢再联络，就是好，这样听起来好像有点白痴。那事实是也是啊，就是我们仔细下去分析 SSH protocol 的话，会发现说 SSH 它其实有不同的 message， 然后不同的 message type 它有自己的 number。那如果看到 code if 这段，它其实就是在判断说，哎，你 SSH 在做完 auth 之前，假设你给的 message type 是大于 max on all package type 的话，那它就会去直接 exit 掉。这句话反过来说，就是代表说你在 on auth 之前，你的 type 如果是小于这个 define 的话，那你就可以去做操作。然后如果我们去追这个 define 的话，会发现它是被 define 成60，也就是说，哎，我们好像从原本只能输入账号密码，变成可能有60个操作可以使用，哎，好像还蛮大的 attack surface。那实际上去看它那些 message 的 define， 会发现，哎，它就是一路从11这样 define 到100。但是事实上它并没有每个数字都被 define 后，它就是还蛮不连续，就是会跳的。那实际上去看它小于60的 SSH message， 就大概就是绿色框起来这些，有个十几个这样子。那说实话的并没有到非常多，但是总比一开始哦只能从账号密码输入还来得好，就是毕竟就是多了一点 attack surface。那这样我们也比较有方向去朝这个方向攻击，对。好，那接下来有 SSH protocol 的概念之后，我们就讲我们在当中发现的那个漏洞。首先第一个是在 SSH process 里面找到的漏洞，那就是原因是那个在 SSH key change 之后呢，你的 cipher mode 会被设起来嘛，通常是什么 AES 128或256，然后呢接下来你所有的 packet 都会是被加密过的，大家这应该也跟大家想象中的一样。那在这边的话，它转换成 code 就变成说，它会去判断绿色框框那里
你的 cipher mode 假设不是 none 的话，它就会把你的 packet decrypt 出来。然后在 decrypt 出来的话，我们仔细下去看 decrypt packet 里面的实作，就会发现 SSH 它的 format 其实说起来还蛮单纯的，它就是一开始会给一个 len one， 然后接下来会接着长度 len one 的 message one， 然后接下来会接着 len two， 然后长度 len two 的 message two， 然后这样一路下去，它其实算是一个还蛮单纯的 format。然后，所以从这边解密的步骤就可以看到，他做的事情其实是上面前两行，他是先把第一个 block， 也就是前16 byte 去解开来，然后解开来解成明文之后，会把你第一个 len one 拿出来，它是整个 packet len， 然后下面会去看，哎，你 packet len 如果大于 block size， 就是假设这大于16的话呢，就代表说你后面还有东西没解开来，然后你就把后面的东西全部解开来，这样子。然后他解开来的东西会放在 buff 上面，然后 buff 是一个被 malloc 出来，然后大小为1500的 buffer。 那到这边大家可能就有一些感觉了，就是哎，其实我们 SSH 第一个 packet len 是我们可控的，也就是说我们 client 要只要送1500，好像就可以在这边造成一个 heap overflow， 然后直接把 buff overflow 掉。那这样的话就好像没什么问题，这就是第一个洞。但是实际想想好像又怪怪的，就是因为毕竟1500其实说实在它并不是一个非常大的值，那一般使用上就是不要说使用者硬去戳1500个 A 啊，可能比较少人会这样做，但是我们 SSH 在协议 protocol 的时候，或者是在做 key exchange 的时候，那些 key 或是那些数字啊，做 RSA DFA human 那些感觉就非常容易超过1500这个长度，那它不会是在正常使用的情况下这里就 trigger heap overflow 就直接 crash 掉吗？那事实上是我们如果真的去试着把那个 SSH 就不管是在密码那边直接输入2000个 A， 或者是在登录之后在那边输入2000个 A， 都发现哎，你的 heap overflow 其实完全不会被 trigger。 那这是什么意思？是不是代表说哎，我们刚刚找到的洞是一个假洞 false positive， 啊，实际是它更没有 heap overflow？ 那不是哦，我们仔细下去研究之后发现说，它这个原因其实是因为在 SSH message channel open 的时候呢，它的 SSH server 跟 SSH client 他们会去 agree on， 就是他们会去协议出来一个 remote mesh packet。 然后呢，有了这个 remote mesh packet 之后，接下来 server 跟 client 他们两个送的 packet 都不会去超过这个值。那从这边的 code 就可以看到，就是上面它如果判断说你的 len 是大于 remote mesh packet 的话，那它就会直接把 len 变成等于 remote mesh packet， 然后下面就只会送 remote mesh packet 这个长度的封包出去，那接下来剩下的部分它就会留到下次再送。那所以的确是这样，你用一个正常的类似 OpenSSH 或是 Dropbear 的 SSH 的 client 直接去连的话，的确你无论怎么用力的打几千几万个 A，它终究是会被切成好几个1500的，因为他们之前在前面就已经协议好说，哎，你的 buffer 是不能超过这个 size， 所以这里在开发 exploit 或者是说在戳这个洞的时候，变成说我们要去改掉 client 的 source code， 把这一段改掉，让它去会去 violate 这个前提，然后才能进行戳到这个 heap overflow。 那既然我们这边确定有 heap overflow 之后，我们就是变成说，哎，要打 heap 啦。那这边刚刚有说过，它并不是 Linux 嘛，也不是 glibc， 所以呢，它在 memory management 的部分变成一个我们新的需要看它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去利用 heap overflow 的部分。那这边在逆那个 micro COS 的 memory 的时候呢，首先第一个发现一个很大的点就是它没有 ASOR。那这个东西怎么发现的？就是它其实在处理 heap 的时候，它会有一个固定 address 的一个很大 segment 的 memory， 然后它会把那个 memory 分成十个不同 size 的 chunk， 然后就是最后就会变成像右图这样子。其实一开始上面的话就是 chunk 0x0 0x8，然后就一大堆0x8的 chunk 这样下去，然后接下来是 chunk 0x10，然后一大堆0x10这样一路下去，然后最大的是到 chunk 0x100。那切完这些 chunk 之后，它是怎么去 manage 这些 free chunk 呢？它其实也非常简单，它就是一个很 singly list 的结构。那不同就是根据不同的 size， 它会是在不同的 list 上面。像你 size 8的，你就是在 size 8的 link list 下面被串成一排，然后你 size 10的话，就是在那边被串成一排这样子。那当你在呼叫 malloc 的时候，它实际上去做的是什么？它就是去找你大于你 request size 的第一个 chunk。然后去把它拿出来。那假设你所有的 chunk 都用完的话，它就喷 error 这样子。然后 free 的时候呢，也就是把你的要 free 的那个 PTR 指向 memory 的
就是还到它对应的 chunk。 那这边的 link list 会是一个 stack 结构，也就是你 first in 或是 last out 这样子。然后这个 free 的部分它其实跟 glibc 的做法有点不一样，因为如果大家有打 Linux 的话可能知道 glibc 它的 heap 前面是有一个 header 去储存它的 chunk size 是多少的，那这边并没有，因为这边的做法是前面可以看到它已经确定说你 chunk size 0x8 一定是在某个 address 开始，然后固定有几块到后面，所以它的 chunk 就是 chunk 8的开头和结尾是可以算一下出来的，然后同样 chunk 0x10的话也是开头结尾可以计算出来。所以在 free 的时候呢，它这边就是直接看你这个 memory 应该是在哪一个区段里面，它就会把它塞回去你对应区段的 link list。那这整个结构就是欸，非常简单，而且最好的是什么，它就很像 glibc 的 tcatch， 并且它没有任何的 check， 就是我们 tcatch 后来有做一些 double free 或什么的检查，那这里就没有 完全没有做任何东西，就是一个裸的 tcatch 的感觉。然后既然知道我们那个它很像 tcatch， 我们就可以用 tcatch 的手法去来进行攻击嘛。就假设现在那个有 ABCD 四块 memory， 然后我 B 是 in use， 然后同时我的 B 是可以，因为我们刚刚有 heap overflow， 所以我们 B 是可以进行 heap overflow 的。那这时候我要怎么进行攻击呢？我就是从 B 这边去 overflow， 然后 overflow 的话它会写到 C。然后写到 C 之后呢，因为 C 的 FD 就是 C 指向下一个地方就被我们盖掉了，等同于原本 C 的 FD 上面的值是 D， 然后又被我们 heap overflow， 我们可以写成任何我们想要的地方，然后它的 link list 的结构就会变成这个样子。然后再变成 A 指向 C 指向 anywhere 的时候呢，假设我们这个时候去 malloc 0x100三次的话呢，那第一次会拿到 A 嘛，第二次会拿到 C， 那第三次就会拿到任何我们想要的地方，这样我们就达到 arbitrary memory write 了。好，那回来看这边在 decrypt packet 的利用后，那前面有说 buff size 它是一个1500的大小，那它对应到 hex 是 0x5TC。然后也就是说它会对应到 chunk 0x600， 所以假设我们可以 malloc chunk 0x600三次的话，我们就可以用 heap overflow 然后用 tk poisoning 达到 arbitrary write， 理论上是这样。那但是这边有一个注意的点，就是为什么我们只能 malloc chunk 0x600三次，是因为同样是前面的结构，因为那个 microcos 它的 0x600 的区段它附近后面的一定全部都是 0x600 的 chunk， 除非你是把 0x600 的 chunk 用到快没了，然后拿到它最后几个区段，那你再 overflow 下去它才有可能是 chunk 0x800 的。但是在这里的一般我们的使用情况下，而且我们这里没有那个 memory leak 的洞，所以基本上我们 0x600 的 heap overflow 会只能够 overflow 到 0x600 的 chunk， 我们无法 overflow 其他的 size。然后所以这边的话就会造成说，哎，你其实是只可以那个 malloc 0x600三次来去 trigger 它。但这边就遇到另外一个问题啊，就是我翻遍了那个整个小于60的 SS message， 就会发现说，哎，没有任何地方会 malloc 0x600三次。然后其中最接近的地方是你在登入的时候，在登入的时候可以看到这段 code， 它会去取你的 str len， 然后看你的 str len。如果小于 mainstream LAN， 那 mainstream LAN 这个是512，也就是代表说你的 SDR LAN 最高是511，然后接下来下面会去 malloc SDR LAN 加一，然后也就是说你会 malloc 512，然后512对到 hex 是 0x200， 也就是说这边最多是拿到 0x200 三次，然后这个就是非常非常接近，因为它只要是 0x201 超过 0x20 的话，接下来我们下个 chunk 就是 0x600， 但是事实上就是很悲剧的，这边我们并没有。那到这里的话就变得 好像有点像 CTF 的 heap 题，对不对？那毕竟我们都看 Angel Boy 长大的， Angel Boy 在那边排了一大堆 heap， 想了一大堆怪招，那遇到这种问题应该是可以排排 heap 就解决的吧。啊，没想到呢 Angel Boy 就说了这句话，哇，怎么会这样，就是当初排 heap 排最凶的反而现在说这是浪费时间，然后倒不如去找一个新的洞啊，这个整个看到了整个大受打击。但说实话的，就是毕竟这个是大神的境界，像我们这些凡人终究还是得面临一个问题，就是我找不到，我就是找不到其他的洞，我上下下下找得到就是这个 heap overflow 啊，这样怎么办？我就没办法，难道就当作是一个 crash 就妥协了吗？对不对？那所以没办法，就只能乖乖回去认命的去排 heap。好，那如果要排 heap 的话，我们这里刚刚有讲我们的
前提是我们有 chunk 0.60的 overflow 嘛，那它需要用 malloc 0.60三次来 trigger， 我们有没有办法把这个情况转一下，就是转成 chunk 0.60的 overflow， 然后我们可以 malloc 0.20三次来 trigger， 如果有办法把 heap 排到某种奇怪的状态，然后可以这样 trigger 的话，那这题应该就可以达到那个 arbitrary write。好，这边我们就来尝试这件事情。首先第一个是一样嘛，我们刚刚有 ABCD， 然后 B 是正在使用，然后可以进行 overflow 的。那这时候我们去 overflow B， 去 overflow， 应该说我们去用 B 的 heap overflow 去 overflow 到 C 的 FD。 这时候我们不要把 C 的 FD 直接指到任何我们想指的地方，而是去指到E的中间，然后E是那个 size 0.200的某一个 free chunk， 这样子戳到它的中间。那后面 EPROM 那边指回来是什么意思呢？因为前面有说我们在 login 的时候其实可以去 allocate 0.200三次嘛，所以前面的时候我们其实是可以做一次假的 login， 然后让1的被 free 完之后内容是有残留值的，然后那个残留值是指向我们的 D。 那这边的话就是这个就是第一个 setup， 然后有了这个 setup 之后呢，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建立第二个 connection，然后这时候建立第二个 connection 的话，它的 A、C、EPROM 和 E 就会被当作 0.60 的 chunk 拿出来，然后同时 EF， 啊 E 就会被当作 0.20 的 chunk 拿出来，这样。那这些 buffer 被拿出来，就是它去处理一些 socket 的 session 或者是你的 cipher 去要用的。那是做什么是其实没有很重要，这边我们只是要把它拿出来而已。然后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就是什么都不做，再把第二个连线断掉。然后断掉之后会变成怎么样子？就是我们刚刚拿出来的 AC EPROM D 会被 free 回去，同时 E 也会被 free 回去。但是这边的 heap 好像就跟我们刚刚一开始的状态长得不太一样，因为我们一开始状态是 A 指向 C 指向 EPROM 指向 D， 那现在怎么好像变成 EPROM 跑到右边那边？它不是在 chunk 0.60 吗？那这边其实是利用到那个 micro COS 的 free 的特性，因为 free 的刚刚有说它 free 的时候其实会直接去看你 memory 的那一段是属于哪个 chunk， 就是你刚刚每个 chunk 你可以算出它的头尾吗？那因为 EPROM 是E的中介，所以它去算的话它一定会发现是在那个 size 0.20的那个区段之间，然后所以它被 free 的时候就被 free 进去。那所以在这透过这样的操作之后，我们在 size 0.200的 link list 就会有一个 E 指向 EPROM， 然后指向 FG 上 G 的这个结构。然后接下来我们只要再建立第三个 connection， 然后第三个 connection 因为会说会那个Login 的时候，你其实那个 chunk 0.20会被 allocate 三次嘛，而且内容是我们可控的，所以呢，这第一次的话，我们就会拿到E出来，然后拿到E出来的时候，因为E的内容本身是我们写可写的，所以它一定可以写到 EPROM 的 FD， 因为 EPROM 本来就是在E中间的那个 chunk， 然后写到 EPROM 的话，我们就可以把 EPROM 写到任何我们想写的地方。接着呢，就是在 malloc 第二次，然后就会拿到我们的 EPROM。然后在 malloc 第三次，我们就拿到任何我们想写的地方，然后就达到 arbitrary write 了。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就是成功的在就是把 heap overflow 变成 arbitrary write。然后在更进一步的试验，就发现，哎，它其实那个整个系统都是没有 ASLR 的，然后并且其实它也没有开 N 叉，所以呢，我们就可以直接类似写 stack， 然后直接 return 到 shellcode 上面。然后这样的话，我们就达成了一个 remote arbitrary code execution。但是这边达成 remote arbitrary code execution 还有一个小小的问题，就是前面有讲说，哎，你的分位是从那个 micro COS 改的，它其实没有 shell， 然后也就代表说你不能直接 system， 然后某个 command 就变成一个很强大的指令或什么的。然后那个最后第二个，它才是一个比较重要的点，就是它其实是在一个 ISO environment， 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有 code execution， 可是 code execution 在哪里？它其实是在那台 NAS 的网孔，然后那个网孔有自己的 process 跟 memory， 我们在那个网孔上面 call execution 呢。啊，事实上我们碰不到那台 NAS 本身，就是它没办法读到里面的资料或什么的。它你好像就是拿到了一个跳板，然后可能那个跳板可以做什么也不太确定。然后这边的话，我们就要想办法去
Transcode 吧，哎，我们有没有办法更进一步去影响 NAS 呢？那后来就在研究 OB 的功能的时候，就发现说 OB 它其实有那个 reset NAS 的功能。然后在 mode2 reset 的时候呢，它的特性其实它会把所有的 data 都保存下来，然后并且进行 reinstall。然后因为你有 reinstall 的话，所以你可以重新输入你的官员账号密码，然后呢，你就可以拿到完整的 admin privilege 在你的 NAS 上面。然后这边有利用到一个特性，就是说，哎，你正常情况下，你管理员登入 OOB 能不能达到这件事情？那事实上是不行的，因为你管理员登入那个 OOB， 它虽然可以去进行 reset NAS， 但是因为 reset NAS 的时候 ，NAS 的网络其实会断掉，它只有在内网可以碰到，它没有外网，所以在这个时候，你在那边你必须要在内网才能进行那个重设管理员账号密码这件事情。但这边利用到一个特性，就是，哎，我们现在其实，在 OOB 的那个小小的网孔里面有 code execution， 也就是说我在这里的时候去发 request 给那个 NAS， 那 NAS 会觉得我是在内网，也就是说我就可以顺利的从这边的 code execution 去 reset NAS， 然后再从这边去发那个新的账号密码给 NAS， 然后就可以把 NAS 设成我们想要账号密码，拿到 full admin privilege， 然后这样的话就会得到一个满分 chainscope 的漏洞。好，第二个漏洞是要讲在 allocate session 的时候， allocate session 的时候就是有一个东西叫 session pool， 然后它是一个 global variable， 那它也会存那个一些 SSH session 的 structure 之类的，然后并且前面有讲过说，哎，我们那个 OB 其实是可以支援同时有很多个 connection 嘛，那也就是说它实际上去看里面它是有两个 threads 在 process SSH 的 request 的，也就是说假设你有两个人同时去要这个 session 的话，那这边也没有进行任何 lock， 也就是代表说你有可能两个人会 race 到同一个 session。 那 race 到同一个 session 这边可以干嘛呢？我们来想一下，就是假设我们就是 race 的一个管理员刚好在登入的 session， 那这样好像就是可以造成的结果是我们就正常登入了 OOB， 但是这个情境说实在的你仔细想想会发现非常不实际，因为它等于是说你要一直疯狂的在那边戳它去 race condition， 然后要刚好那个管理员在那个时候登入，然后你要在他登入成功的那一瞬间刚好去戳到他的 LK， 就是跟他 raise 到，这个几率怎么想都还蛮低的，就是毕竟都就是不太可能，就我事实上我用手尝试去戳看我没有成功过啊。那但是就算真的成功，他这里好像也没有到非常严重，就是一个还蛮普通然后没有非常有趣的漏洞。但是这里就有另外一个疑问，就是说，哎，我们有没有办法把这个漏洞变得更严重？那假设我们去 raise 自己的 session，会发生什么事情？首先第一个点就是因为两个 session 的时间都是我们控制的，所以变成说我们可以把那个成功率提高非常多。然后第二个点是在于说，哎，你 race 到两个同样的 session， 虽然你是登入失败的，就是它并没有成功登入，可是它毕竟会去拿一些 session 的 structure， 它会 allocate 一些 buffer。然后我们去看它 session 在 close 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它其实会去Common Session Calls 这边的 code， 他会去看，哎，你那些 buffer 如果有值的话，就直接把它 free 掉。然后 free 掉，注意是它 free 掉之后没有归零，也就代表说你两个 session raise 到同一个 buffer 的时候呢，两个 session 就直接无脑的 disconnect 掉。那这边的话，它就会被 double free， 然后我们就有第二个漏洞，就是一个 race condition 导致的 double free。那 double free 可以干嘛？回到 TK 的攻击嘛，因为我们就说，哎，这边的 heap 很像 TK 区，那这边要进行的就是 TK dupe attack。它的使用情境是这样：假设现在有那个 BCD 是 free 的，然后 A 是正在使用当中的，然后这时候假设我们去把 A free 掉，会发生什么事？就是它会被丢进那个 link list 里面嘛。那这时候呢，如果有 double free， 我们再 free A 一次呢，会发生什么事情？那这里会造成的是 A 它的 pointer 它原本是指向 B， 会变成它指向它自己，然后这里就会变成一个很奇怪的结构。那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我们就去 malloc 三次。那第一次的话，我们会把 A 拿出来嘛？那把 A 拿出来的时候，我们可以写 A 的内容，所以 A 的 FD 一定是我们可控的，所以 A 可以被指向任何我们想要的地方。然后第二次拿 malloc， 我们又会再拿到一次 A， 可是这次 A 不重要，我们什么都不要做，重点是第三次的 malloc， 我们就可以拿到任何我们想要的 address， 然后这里又达到一次 arbitrary write，
所以呢，这边呢，我们有那个应该说后面的利用其实也就一样，就是我们有 arbitrary write 的时候就跟前面一样，其实你只要写 stack return to show code， 然后去用 show code 去 reset NAS， 然后同时去发送你的新的管理员账号密码，你就可以又有一个 admin 的 RC。所以这边我们就把一个其实要中几率碰运气，而且还要刚好耳命登入，然后登入之后好像你也只有 auto ban 那边的权限，直接把它转成你不用碰运气，说实在还是要 raise 的，但是 raise 的成功率蛮高的，然后并且可以达到满分的 RC 这样子。好，那到这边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有一个疑问，就是有这么顺利吗？就是毕竟刚刚前面的做法是你 session 拿了一大堆 buffer， 然后它应该是一个蛮复杂的结构啊，这时候你无脑其实把它全部 double free， 然后 double free 之后你又在那边拿了一大堆 memory 做后面的事情，真的不会出现 segmentation fault 或什么之类的东西吗？那答案是不会的，因为这边有一个那个 micro COS 有一个非常棒的特性，就是你在 dereference 一个 invalid address 的时候，它其实会喷零差 dead beef 给你。这边超酷的，就是当时我在开发 exploit 的时候，我想说，为什么我荧幕上突然出现一个 dead beef？ 我明明就什么都没，我明明就没输这个值，我是不是被害了？这样子，啊，结果后来发现，它其实是你只要 dereference invalid address， 它就给你 dead beef。而且更甚至是说，那个当你如果再继续把 dead beef dereference 的时候呢，它会变成零。然后所以它这里就会变一个很酷的结构，就是你一个 invalid address 去 dereference 会变成 dead beef， 然后再 dereference 又变成零，然后再 dereference 又变成，因为它是零也是 invalid address， 所以它又会变成 dead beef， 然后再无限 loop 下去，你可以无限 dereference 它都不会 segmentation fault， 它可以好好的执行下去。然后更酷的是说，它这些 memory 还都是可写的，就假设你今天dereference 一个那个 invalid address 它是 dead beef， 然后你说好，我现在要把 dead beef 设成零差一二三四，你会成功。然后下一次你在 dereference 零差 dead beef 的时候，它又是一二三四。然后如果你再继续 dereference 一二三四，它是 invalid address， 所以它又会变 dead beef。所以它就是一个你怎么样写、怎么样读都不会 crash 掉的一个非常酷的架构。然后这个真的是简直是 best feature ever， 强烈建议Windows、Linux 跟 Mac 全部都需要就是 implement 这个 feature， 你以后的程式永远都不会 segmentation fault。 好，有了这些之后，我们就来看那个 mitigation 要怎么用。就是它其实这个漏洞它影响到的机种只有三个，就是三个有 OOP port 的机种，然后其实只要更新到 7.1.1 然后这个版号之上，这个洞就可以修掉了。好，最后来讲 conclusion。 那这边的话，我们就是有介绍一个算是针对特定的 NAS 机种的新的 Attack Surface， 就是而且这个观念其实对我来讲也蛮新的啦，就是当你在打 IoT device 或什么其他的东西的时候，除了它系统本身对外开的 port， 就是你去 NAS state 看到那些 port 之外，你还可以看它有没有什么对外的硬体，就是对外共通的硬体你是可以碰到的，然后甚至是那些硬体的 driver 其实也是可以一个可以进攻的方向。然后第二个是在说那个 firmware， 它虽然说它分析起来还很麻烦，就是在打这个漏洞的时候，其实非常大一部分的时间都是在整理这个firmware，因为一开始完全没有任何方向，漏洞反而并没有到非常复杂。但是它一旦你分析这个firmware，然后并且找到漏洞，它的 reward 其实还蛮高的。那原因就是因为这些比较 lightweight 的 process 嘛，或是 lightweight 的firmware，他们因为了追求效率或什么的，他们其实它的 security 保护可能没有做得非常好。那以这边的情况下，就是它你看它没有 ASLR， 没有 NS， 也没有 canary， 我一个 overflow 我就可以写任何地方，就是任何想要的东西，并不需要做任何的 leak。 然后最后一个则是 micro COS 是最棒的 OS。 好，谢谢大家。好，非常感谢 Kevin 带来如此精彩的分析了一个就是比较特别的 NAS 的攻击面。那我们接下来好像还剩下五分钟，对吗？那我们开放三个问题，请各位就是现场的各位有问题的话举手。都没有人问问题吗？好，那如果没有人问问题的话，那由我来代表问一个就是 Kevin 一个问题，就是你怎么发现这个就是 Attack Surface 就是跟大家都不一样的点？这个点其实是别人跟我讲的，就是
因为我现在其实，在 Snowy 工作，然后在打我们的 target， 然后那时候就有一个主管，他就看一看，然后就觉得，哎，这个地方好像可以打，你自己去打打看吧，然后我就跑去打。哦、OK， 那就是由别人提点的。对，因为其实我自己也不知道，因为他毕竟就只有三个机种有这个功能，所以我自己其实原本也是不知道的。哦、对，这正是一个比较少见的地方的东西。好，那哎，这边有一位有问题，可以直接按下去没有问题。喂。啊，江哲你好，就是这个产品它的就是 heap 的机制蛮特别的，它自干一个 heap。那我只想问，这种自干的 heap 的产品是常见的吗？那为什么它要这样子做？其实 有什么好处？常见我不确定是不是常见，就是但是它说实在，它是不是自干不是，它是 MicroCOS 改的。MicroCOS 其实算是一个 open source 吧，就有点像 RTOS 之类的。那就我所知道，好像蛮多比较 lightweight 底层的分位都会选择 based on 这些 OS， 就它不会是在 Linux 上面用的。就我所知道、啊，但是当然我没有知道很多的产品。但然后就是好处，其实说实在就是 lightweight， 而且毕竟就是 open source， 它就是直接拿来用。我想他们那些原本，因为这个应该是 Realtek 开发的氛围，就是他们可能开发者原本也不知道说这个 heap 的特性是这样子。好，了解，谢谢。好，那还有没有人有问题呢？嘿，江哲你好，那我想问一下，就是你的主管跟你说有这个可以朝这个方向研究之后，然后你真的挖出了这些东西，那我想问一个比较现实的问题，就是你们公司有没有额外给你什么样的一个 reward？ 哦，这个好问题，就是其实这个跟公司的 policy 有差，就是其实在我进去之前，那个沈小姐他们就已经内部讨论过，就是说如果你内部发现了一个漏洞，那你究竟是要跟外部的漏洞一样处理，还是就是当做什么都没发现直接把它盖掉这样子。然后他们那时候得出的结论就是当做外部的漏洞处理。那原因是说那假设你内部发现漏洞，那你直接匿名从外面寄一个 email 过来有比较好吗？好像没有。那所以呢，我们内部发现的漏洞后来就是一律就是当做外部帮提进来这样处理。好，了解，谢谢。好，那我们还有三分钟的时间，请问还有没有问题？那请使用前面那个位置上的麦克风。哦，好，喂，那个我想问一下，就是那个分位是哪里取得的、啊？对，分位其实更新包里面找得到，就是你那台 NAS 的机种的更新包里面，你就会找到一个奇怪名字点病，然后就可以把它拿开来看。那个就是前面有说到，就可以发现出的 SSH 是 Jabber 嘛，所以是有相关的 GPIO code 的。来去看测出来说这是这样的 SSH 之类的吗？哦，对啊，就是其实我在看的时候，我也蛮就是大部分是看那个就是 source code 在看的，然后只有在比较一些真的在攻击做 exploit 或者是那个它的 memory management 那些的时候，是去拆开它的分位去看。好，就所以那个就是有动的地方，应该是它 patch 的部分那边有动这样。对，好，那我想再问一下，就是关于 debug 的部分，就是可能是在 crash 的时候会有一些 error message 喷出来，还是它有一些file system 可以去看那个当前 memory 的状况之类的。debug 这件事情就非常有趣，就是其实我算是用了一个很邪魔歪道的技巧，因为它这个分位其实有点神奇，就是它其实分为那个 Realtek 开发，然后交给我们，然后我们会去进行后续的开发，所以我们其实没有所有的 source code， 但是因为毕竟后续是在我们开发，所以我们有办法 build 出来那个 firmware。就是那我用的方法就是我直接改 source code 去戳一个给我 arbitrary read 的功能，然后把它洗进去那个 firmware， 然后我去看里面的 memory。对， oh, okay. 这是比较邪魔歪道的做法啦，比较正统的做法应该是用那个。有一个硬体的 debug 插上去，我有点忘记那个叫什么东西了，那个应该是比较正常的做法。好，了解，谢谢。对，那我们剩下一分钟，还可以开放最后一个问题，有没有人想要问最后一个问题？那如果没有的话，我们今天议程就结束了，谢谢 Kevin。好，谢谢。